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11月16日，欢迎收看今天的华尔街财经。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记得点赞并且订阅我们的频道，一起来看今天的新闻。在华盛顿时间的周一晚上，北京时间的周二早上，美国总统拜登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视频会面了大约3个半小时。这是习近平与拜登第一次通过视频的形式见面。拍摄视频的地点，两个国家自然是经过了精心的挑选，都是在各自国家可以说是最知名的两个房间里进行的。会议地点的选择也凸显了会议的重要性和外交礼节的重视。拜登总统是从白宫著名的会议区罗斯福厅打来的电话，这个厅是1969年尼克松总统为了纪念罗斯福总统而命名的。现在这个房间经常被用来宣布提名，并且作为代表团在会见总统之前的准备室。而习近平是从中国人民大会堂的东厅拨入电话，这个房间有一幅巨大的山水壁画，上面写着毛泽东的一首诗。这个房间最出名的可能是宣布国家政治局常委新成员的地方。人民大会堂也是中国共产党和中国政府举行最重要会议的地方。在峰会前的一段视频播放中，中国国家电视台主播康辉指出，东厅是多次高调国事访问的场所，最近更是习近平与其他领导人进行视频会议的地方。对于此次中美峰会，大家自然是有多种解读。从中国的角度来看，这场虚拟峰会本身就证明了中国等待新一届政府上台再建中美关系的战略是正确的。在经历了川普时代的动荡之后，中国领导人希望在拜登总统于一月上任时重新建立与美国的关系，但是在当时这种情况一开始并没有发生。中国官员似乎先是感到了惊讶，然后感到愤怒。当拜登的国家安全团队在许多问题上挑战中国时，中方的高级官员发出了猛烈的攻击，包括从台湾问题到新疆问题。今年七月，在庆祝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的演讲中，习近平警告说，中国人民绝不允许任何外来势力欺负、压迫、奴役我们，谁妄想这样干，必将碰得头破血流。北京从来没有在任何这类重点分歧上妥协，相反，他迫使美国做出让步，包括九月份获得释放的华为高管孟晚舟。中国继续就其红线问题警告美国，特别是关于台湾命运的问题。但是现在各种公开声明的语气已经大为缓和，随着中国将于二月份迎来北京冬奥会，这也符合中国的利益。此次视频会议是由拜登发起的，白宫曾经希望习近平和拜登可以在上个月罗马举行的20国集团会议上会面，但是习近平没有出席。自拜登于一月份上任以来，习近平还没有离开过中国。留在国内的表面原因看，似乎是因为新冠疫情。但是一些专家推测，习近平不能走开，是因为上周刚刚结束的重要政治会议六中全会。习近平利用这个大会巩固了自己在共产党内的地位，稳固了他在明年开始担任中国最高领导人第3个5年任期。鉴于新冠病毒的威胁仍然存在，可以想象习近平可能会一直待在中国，直到明年11月召开的全国代表大会。这不仅仅是共产党内部的政治问题，这与中国日益孤立的态度是一致的。习近平20多个月不出国门，是由日益增长的自信所推动的。在习近平的领导下，中国是自己命运的主人。随着经济地位和军事实力的巩固，越来越不需要依赖世界其他地区的认可。美国时间今天上午，在习拜峰会结束后，美国安全顾问沙利文表示，美国将在多个层面加强与中国的接触，以确保两个大国之间的竞争不会转向冲突。在美国布鲁金斯学会举办的网络研讨会上，沙利文说，拜登总统确实向习近平主席提出了进行一系列战略稳定对话的必要性。你们会在多个层面看到双方参与度的加强，以确保在这场竞争中会有护栏，这样他就不会转向冲突。与此同时，拜登政府正在寻求与亚洲的友好国家建立更加强大的经济关系。美国贸易代表和商务部的高级官员本周将与日本、韩国和印度的同行会面，但是不包括中国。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和商务部部长雷蒙多将举行一系列的会议，讨论从供应链复苏到数字经济到新冠应对等问题。这些行动反映了拜登的承诺与盟友更加紧密的合作，以应对中国在亚洲不断扩大的经济影响力。
在进行这些访问之前，美国的经济官员在今年的大部分时间里专注于抚平与欧洲的关系，努力缓解了川普时代的钢铝关税、飞机补贴和数字服务税等方面的紧张关系。亚洲协会表示，现在政府已经准备好与亚洲接触，并且给予亚洲在经济方面的关注。拜登政府面临的一个关键难题是如何在不加入区域贸易协定的情况下制定亚洲贸易政策，这一难度正在增加，因为区域贸易协定在亚太国家之中越来越重要。去年年底，包括中国、日本和澳大利亚在内的15个国家推出了一个广泛的自由贸易协定，称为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最近，中国、台湾和英国正在申请加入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全面进步协议，也就是 CPTPP。美国曾经想利用该协议制衡中国，但是在川普时期却退出了。日本上周明确表示，日本方面强烈希望看到美国重返 CPTPP， 特别是在新的申请人出现时。但是拜登政府的官员表示，他们不会签署新的贸易协定。在上周给拜登的一封信中，参议院金融委员会敦促政府重新确立在亚洲贸易政策中的领导地位，首先是与盟国进行高标准的数字贸易规则谈判。商务部长雷蒙多周一在东京启动了亚洲之行，与日本高层官员举行了一系列的会议，并且与商界领袖举行了圆桌会议。他周二和周三将在新加坡与新加坡总理李显龙以及澳大利亚和新西兰的贸易部长会面。此行他还将去马来西亚会见一个主要的半导体供应商。而贸易代表戴奇为期10天的行程将包括与3个国家的同行会晤，包括日本、韩国和印度。在新德里，他将出席美国印度贸易政策论坛，然后在感恩节前返回华盛顿。在习拜峰会上，另一个关注点则是习近平抛出了一个模糊的橄榄枝，他向拜登承诺将会进一步加强中美贸易合作，快速通道机制将会进一步促进中美经贸交流，支持两国的经济复苏。上海美国商会会长纪凯文指出，习近平没有明确地说明快速通道的含义，但是他表示中美贸易目前的主要问题是隔离和商业航班。他说，我们希望看到不那么繁琐的新冠测试要求，更容易获得的签证，以及更便捷的隔离方式。而就在昨天，美国投资银行摩根大通的首席执行官杰米·戴蒙免隔离访问了香港。就在几天前，香港还收紧了隔离规则，取消了此前对包括国际金融高管在内的旅行者的豁免，许多游客被要求隔离时间长达3周。今天，香港行政长官林郑月娥为授予戴蒙豁免的决定辩护。他说，摩根大通是一家非常大的银行，在香港有重要业务，而且戴蒙先生只到香港工作1天，由于他在香港的行程有限，因此风险完全可控。今年8月，著名的女演员妮可基德曼也获得了香港政府的免隔离豁免，入境香港进行影视剧的拍摄，当时引起了人们的强烈不满。最后回到中国，千呼万唤始出来，今天北京终于发布了第3项历史决议。在这份决议中，中国共产党抨击了中国改革开放40年来出现的拜金主义、极端个人主义和腐败现象，呼吁加强党的领导和道德纪律。第3项历史决议的出台，加强了习近平极有可能的第3个任期之前对党的主导地位，同时加入了他对中国历史轨迹的看法。这份决议在上周的6中全会上获得通过。这份决议概述了中国的历史，从晚清帝国的屈辱一直到今天，以及对未来伟大复兴的期望，并且反复强调共产党是进步的动力。此前，邓小平的决议强调了在毛泽东主义之后集体领导的重要性。然而，习近平最新的决议并没有强调集体领导。虽然第3份历史决议承诺会继续推行改革开放政策，但是他指出，自改革开放以来，出现了拜金主义、享乐主义和极端个人主义等错误思想倾向。党在改革开放时代也出现了领导力减弱和腐败行为，因此更严格的治理、更强大的意识形态工作和更多的文化自信可以帮助解决这些问题。文件中还指出，习近平时代已经解决了许多长期问题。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